我的妈！今天我又来我妈家吃饭了啊！今天饭菜属实不错啊，这是西红柿炒鸡蛋，嘿，哇，奶香奶香的。哎，对了，给你们拜个晚年啊！嘿嘿，大家应该都上班了吧？都当牛马了吧？我也来上班来了。哎，来吃一口，快快快快！哎呀！我的妈！好多天没见着你们了，我都想你们了。给大家伙一块肉吧。哎呦，老逼了！自家腌的黄瓜。祝愿大家在新的一年里啊，发啊！我提一个。我的妈呀！这个把菜拌到饭里太香了啊！哎，就这一口，我就问谁能顶得住？哎呀！能顶得住的，我算你不饿。有人来了，最后一口了，我先干了，你们随意啊。走吧。